盘点大风天的倒霉瞬间。我操！哦呦，刚好拍到他扑街，起飞，哎飞！后面那挂跑了！哎呦我操！白痴了我操！主要是给大家科普安全的知识。大风天哦，记得一定要。我这摇摇车。你可千万别看！我靠！你看哎呦，不至于吧！天哪！像刚刚我跟你们说的，哎，刚刚飞的，外线飞的是小问题。如果是大问题的话，我们整个台都会